微软的 CEO 说了，事实上中国很多方面已经接近或正迎头赶上西方水平。他说啊，我认为有一种危险是在于不去中国的人常常想当然而以为中国是落后的，但一旦你去到那儿，他们做的一切会让你印象深刻。这个是微软的 CEO 讲的。那另外纽约时报也报道，现在呢，美国的小型服装品牌怎么办？说可能会遭到灭顶之灾，因为川普可能要大规模的课税了，是吓死了美国时装业。为什么？他说因为呢，世界上最顶尖的裁剪缝纫技术都来自于中国啊，所以他们的合作伙伴一旦没了，那怎么办？要到哪里去寻找替代方案呢？到目前为止没有答案。蔡委员，美国微软的市值现在是全世界市值最大的公司，前段时间差有一度被这个 NVIDIA 赶过去，但目前又恢复了世界第一大的一个地位。他不是在中国讲这个话拍中国的马屁，不是，他是在远在欧洲的葡萄牙里斯本开一个网络活动的会议的时候公开讲，你还把中国当作落后国家，你没有去中国瞧一瞧，那才是最危险的事情。这是对中国的一种肯定，但是也是对中国未来对他们产生威胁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商业的竞争对手。他都这么讲了，但是美国政客都瞎了眼，不敢这么想，不敢这么讲。这算是美国的有识之士嘛，知道到底实际上发这中国人花了多少心血。你看那个小舰长讲的都哽咽了，对不对？让大男人哽咽不太容易啊。第二个，谈到有关的时装哦，可能大家不太了解哈，美国现在很多的高级时装都是中国大陆浙江温州人在帮忙代工的，所以中国也发展出，现在中国的晶圆代工当然还不能跟台积电比，但是很多的代工那已经是打遍天下无敌手了。多少美国的产品是在中国生产，那运到美国去卖的？对，多啊，很多。那如果说以后从中国出去的产品都要课60%，那我请问一下，第一家就是苹果公司，苹果公司都是由中国帮他代工组装成手机，然后再运到美国跟全世界去卖。运到其他地方就算了，运回美国要课60%，你苹果还想在这个美国市场上独霸吗？你这么大的公司，要不要跟川普去商量商量一下？所以这个都可能会出现问题，何况是时装业？何况现在有很多的大品牌，基本上都在中国在代为这个制作的哈，什么有名牌皮包啦，女孩子喜欢的时装啦，都在中国代工啊。是，那中国的这些缝纫师也都是世界一流的。那你说啊，以前不是意大利在代工吗？意大利用的人不够，中国的这种代工的这个能量太大了。是，所以而且它的素质提高，素质提高，才有这个专业，而且成本因此而下降。对，所以对美国这些名牌设计师，我们不否认了，美国的品牌跟美国的设计还是有世界数一数二的水平嘛，那中国在这方面还要再加油。可是中国的代工已经起来了，已经超过你美国这种缝纫师的水平，毫不逊色。那你现在课这个税，第一个伤害就是你美国自己的时装业啊。那可能川普到时候要被迫说，哎呀，这个免一点，那个免一点呐，一定会做选择性的处理的。对，其实前不久哈，这个中国才公布了他们的这个航天员他们穿的那个服装。对，哇，大家就觉得是刮目相看，哇，这个又新又时尚，而且呢是多功效，这个完全呢都是把它考虑在内了。但是美国说我们也有，我们而且还是跟 Prada 这个牌子共同来合作的。真的还不好看，对不起啊，Prada 不是我故意说，因为我的朋友是在台湾代理 Prada， 大陆代理 Prada， 真的那设计不好看。美军印太司令的帕帕罗不是承认了吗？如果被中国火箭军导弹精准的锁定，美军航母就可能被击中。如果我们不想挨打，就该做点什么啊！只有傻子才会不担心中国火箭军啊！
还有美国的海军副司令怎么说，如果他们要恐吓台湾，在台湾周围部署船只，他们完全都能做到这一点呐。然后更不用讲那个印太司令曾经讲2027解放军可能要打台湾，这个大家都很熟。可是就连美国国防部不都讲过吗，2015到2020中国战舰的数量已经超过美国海军拥有超过370个平台的作战力量了。意思是什么呢，中国的海军已经超越了美国的海军了，这还是美国的海军自己讲的。所以到底吕舰长说的话有什么问题，蔡委员？美国的海军的总吨位数已经输给中国，而美国海军的总吨位数是要部署在全世界各个地方，它不可能离开美国本土太远太久。但是中国的海军力量原则上大概都部署在中国的东边海岸上面，这个海岸线并不长，很多人可能不晓得哦，中国的海岸线比日本的海岸线还要来得短，所以中国的海军所部署的密集度相对就会非常的高，就是每一公里海岸线平均可以分配到的海军的吨位数就远远高于美国，它道理在这里。所以当然密集度强的话攻击就强，那你是个美国国防部都承认啊，战舰的数量少于中国，吨位数少于中国，那你的密集度呢，你能够拉多少到西太平洋来，这是很现实的问题。所以由这个推论下来的结论就是，哎呀，我预估这个，我预估那个等等等等啊，美国就一定输、哦、简单结论这样。那倒推回来，小舰长讲对啊，中国有多强，那民进党政府，尤其国安局局长、哦、那一位跟我同宗的、同姓的、哦、那位蔡先生、哦、蔡局长，他讲的是个认知作战。那认知作战，我想说，可能那我就来把那个小舰长的话哈、哦，稍微改一下哈、哦哎。他小舰长说、我们中国有多强啊？啊，这样好吧，改成我们把它改成他们中国有多强？你看他们中国有多强？哎，怎么样？你要不要处罚我啊？对不对？所以是我们的问题出在我们的、哎呀对呀、啊、小舰长内心就是作为一个中国人有中国的感情嘛， 对不对？他讲的他就觉得你看这么多这么棒的先进的海军，那海军对海军本来就有感情嘛，海军的设施武器等等，他觉得这也是我们的、哎，而且那个不是打台湾的嘛，哎呦拜托啊，那台湾这么远，他打那么远，不是打台湾的嘛，啊，那打谁的呢？他心知肚明嘛、哦、所以他会觉得是我们中国有多强、那民进党听到我们、哦、会心里很不爽，不过不要不爽了，以那个蔡局长的年纪、啊、他应该唱过一首歌、中国一定强，中国一定强，谁唱的谁教的，那你比较年轻，你当然没唱到。我又被这个年纪跟我小没有太多，十几岁应该唱过这首歌吧？没有十几岁了啊，至少听过这首歌吧？当然了啊，对嘛对嘛。下面一句是接民族英雄谢团长。哎，对对对，我们那时候当兵都要唱的、啊。我跟你讲哦，我可以跟你担保，赖清德在当兵一定唱过，不然他怎么会在金门当兵？对不对？我唱一遍给你听啊，赖清德。早点名的时候要唱啊。对啊，对不对？晚点名还是要唱啊。对啊，谢兰斌年纪轻了就不会唱了。我也会唱，怎么可能不会唱？我们那时候连我们那年球鞋都叫中国强啊。哦，哪有不止如此啊？没错没错，还有书包，连布袋戏，人家可不看布袋戏，有一个角色叫中国强哎，对不对？对啊，我都会演，对不对？哇，天哪！这是什么儿时的回忆就对了、啊、对儿时回忆、啊、好来，这些都有损国家尊严、有损国家尊严那怎么办呢？姐妹们总烦恼脸上细纹干燥与暗沉，现在起跟我一起放心交给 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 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它添加五种 EGF专门防止肌肤老化，强化皮肤修复，增加肌肤弹性水嫩，轻松抚平皱纹，换回青春自信。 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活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即刻启动，冻龄密码。